用手中指戴戒指，戒指戴在不同手指的含义。戒指是爱情的象征性物，把戒指戴在不同的手指上，可以表达出不同的含义。比如左手戴戒指的含义，戒指戴在食指上，代表目前没有恋人，表示单身贵族；而戒指戴在中指上，代表已经有了恋人，而且已经订婚了。再来看戒指戴在无名指上，表示已婚或是被求婚，而戒指戴在小拇指上，则表示单身，且暂时没有恋爱的计划。那么，我们再来看右手戴戒指，比如戒指戴在食指上，表示单身，并且渴望爱情和婚姻；而戒指戴在中指上，则表示正处于热恋期；戒指戴在无名指上，表示已婚；而戒指戴在小拇指上，则表示不婚族。我们可以看到，戒指戴在不同的手指上会表达出不同的含义。现在大家已经把戒指当成一种装饰的首饰佩戴，所以大家可以根据个人的喜好把戒指戴在不同的手指上。